反反复复的希腊左派激进左派执政联盟在2月23号的时候正式的向欧洲三巨头交出了他们的还款计划。我们刚刚在一开始告诉大家的2015年全世界最重要的三件大事，美国的升息，中国经济的下行，另外就是欧洲的经济状况。这其中呢，希腊以及希腊可能引发的西班牙政治的变化以及经济的变化非常的重要。那么希腊呢，最终左派激进左派联盟不管他在选前说了什么，最终他向欧洲三巨头低头，在2月24号的时候，欧洲三巨头批准了希腊所提出来的改革计划。改革计划里头几乎推翻了大多数的选举承诺，其中尤其是把国营事业私有化的部分，在选战的时候喊出说这些战略性的国家物资怎么可以交给外国人来经营呢？而这一次的改革计划里头，在这个部分几乎是全面的弃守，并且答应要抓逃税跟反贪污等等。而拉加德 IMF 呢，在看完了这个报告之后，他认为欧洲三巨头呢，欧洲的欧洲央行跟这个欧盟两边同意了，但是还有财政部长会议，但是 IMF 同时也是很重要的对希腊的纾困者，他认为这一次希腊的改革清单不足以获得资金， IMF 仍然有疑虑。在这个情况里头，经济学人权威的经济杂志他的判断是希腊的危机并没有解除，因为他的改革清单能不能做到，欧洲要检查。第二个，当激进左派联盟在选前的时候喊出如此高的口号，现在做了这么大的退让，现在国内已经吵成了一团。在国内，激进左派联盟的总理齐普拉斯享受了短暂的选举蜜月之后，现在受到了相当大的一个抨击。所以经济学人的看法，最终只是延长了希腊的危机，他退出欧元区的几率甚至比前阵子更高，可能高达40%。在德国部分也重大的辩论，到底该不该援助希腊。德国呢，在这个部分，德国总理梅克尔挺这个时刻该支持希腊，叫他用他的改革清单做，等他做不到的时候才让他离开。最终德国国会基于欧洲一体以及欧元区的完整性还有德国自身的利益，通过了援助方案。蜜月期结束了，在希腊激进左派联盟上台一个月后，第一场反政府失序行动26号晚间上演。雅典左派知识分子和艺术家聚集的埃克萨奇亚区，约有50名蒙面的黑衣男子丢掷汽油弹，砸碎商店玻璃窗，抗议总理齐普拉斯违背了选举诺言，持续和三巨头合作，更延续了国际债权人对希腊的纾困计划。展延2400亿欧元的纾困计划是几经波折好不容易才周旋出来的结果，因而暂时化解了一场迫在眉睫的政治经济危机。希腊尤其避免了银行挤兑和破产的厄运，依照要求，财长瓦鲁费奇斯提交了改革清单，换取国际债权人将原定2月底到期的纾困计划展延4个月。The reforms that we have tabled concern corruption, tax evasion, and even worse problem, tax immunity, which concerns the well-to-do in this country. 除了推动税务改革、打击贪赌外，希腊也承诺已经开始进行的私有化计划不会中断，而新政府救济贫穷的措施也不会对财政造成负面效应。虽然负责监督希腊纾困计划的三巨头——欧洲央行、国际货币基金 IMF 和欧盟执委会，都点头同意延展纾困计划，但 IMF 和欧洲央行对这份清单内容多所保留，直言改革力度不够大，并违背了现行纾困计划所附带的改革要求。Christine Lagarde of the IMF noted that the reform plans were not very specific, especially in some of the most important areas. IMF 总裁拉加德说，希腊提交的清单并未针对几项最重要的措施做出足够清晰的承诺，包括整顿退休金体系、进一步出售国家资产以及劳动市场改革等。三巨头预定在4月底前验收希腊改革的成果，满意后才会拨款。希腊仍在等待一笔72亿欧元的贷款，这是2010年以来两轮总额2400亿欧元纾困案中最后一笔款项。即使仍有诸多不确定因素，希腊免于破产的维生系统暂时恢复运转，
雅典股市飙涨近10%。We can say the difficult part starts now. So far, they were discussing the roadmap for the negotiations. Now, they have to discuss the policies. They have to finalize the details of the reform list that the government has just announced. They have to put together a new program, which then has to be approved throughout Europe and will include more money for Greece. 总理齐普拉斯当初竞选时高喊不再和欧盟、欧洲央行和 IMF 合作。承诺上台后废除准结措施，甚至要勾销大笔债务，但这些政见完全经不起现实的考验，因为希腊手上根本没有筹码可以瞒天喊价。The one thing that we've learned in the last few weeks is even this new Syriza government realizes that they don't have any cards in their hand. Right. I mean, and it's very hard to go all in when you've got nothing in your hand. And the Greek negotiating position is getting weaker and weaker and weaker.对峙两周之后，齐普拉斯只能做出重大让步。面对选民，他依旧宣称胜利，夸口至少这回改革清单是希腊自己提出的，而非如同前朝政府完全遵照三巨头的指示。但选民买不买账还有很大的变数。激进左派联盟内部也已浮现不满的声音。齐普拉斯这天会晤高龄90的塞奥多拉克斯，安抚这名希腊的传奇作曲家。老先生因为替经典名片《希腊左巴》配乐而享誉国际，也是坚定的左派支持者。进退两难，正是齐普拉斯目前的写照。他继续向欧洲债权人保证不会偏离纾困计划的准结要求，又不得违背一月当选时开出的反紧缩支票。国内和国外渴望从他嘴里听到的讯息恰恰相反。希腊眼前还有重重难关，债务仍相当于该国 GDP 的175%。有分析师认为，希腊永远也无法偿清欠债。Greece can never pay this money back. I mean, let's be honest, given the state of the Greek economy, the size of the debt, they'll never pay it back. 即使挨过了三月的还债需求，七月和八月又面临接踵而至的偿债高峰。也就是说，在六月展延的纾困案到期后，希腊必须再与三巨头协商一纸更长期的融资协议，可能是第三轮纾困案。德国和其他欧洲伙伴坚持，希腊必须满足一定条件才能得到金融援助，但这些条件却和齐普拉斯对选民的承诺背道而驰。深层的矛盾让不少人悲观看待。经济学人认为，正由于希腊政治矛盾升级，内部可能爆发政治风暴，希腊脱离欧元区的几率从30%升高至40%。到头来，齐普拉斯可能必须付诸公投，甚至提早举行大选。共产党27号晚间号召一场反政府示威，吸引了好几千人冒雨参加。现场标语写着“立即取消纾困案”。如今，齐普拉斯依然享有高支持度，但他的高人气是否能持续下去，很多人怀疑着。